人生有一首诗，当我们拥有它的时候，往往并没有读懂它，而当我们能够读懂它的时候，它却早已远去。这首诗的名字就叫青春。青春是那么美好，在这段不可复制的旅途当中，我们拥有独一无二的记忆，不管它是迷茫的、孤独的、不安的，还是欢腾的、炽热的、理想的，它都是最闪亮的日子。雨果曾经说，谁虚度了年华，青春就将褪色。是的，青春是用来奋斗的，不是用来挥霍的。只有这样，当有一天我们回首来时路，和那个站在最绚烂的骄阳下曾经青春的自己告别的时候，我们才可能说谢谢你。一家朴素的茶馆，面前目光朴素的你，皆为我喜欢。你的胡子总有短短的面色，让我忧伤。我想带给你的一路，已经丢失的差不多。除了窗外凋谢的春色，遇见你以后，你不停地爱别人，一个接一个，我没有资格吃醋，只能一次次逃亡。所以一直活着，是我等你年暮，等人群散尽，等你灵魂的火焰变为灰烬。我爱你，我想抱着你，抱你在人生里被消失的肉。我原谅你，为了他们一次次伤害我，因为我爱你。我也有过欲望的盛年，有过身心俱裂的许多夜晚，但是我从未放逐过我自己。我要我的身体和心一样干净，尽管这样并不是为了见到你。谢谢大家。总有一段文字影响生命的成长，总有一个人在生命中留下抹不去的痕迹。朗读者，一个人，一段文。